再来下一首歌。我们的佳琪还有雨婷，哇，天哪！这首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是哪一首歌？没错。因为听到节目给的歌的改编版之后，我觉得非常屌，我就觉得这个旋律是我的，我一定要唱它。你唱的基本上很好，比刚前面其实你是算会唱的。不一样，我们不一样，哎，那又怎样？我就是我，特别的烟火，全世界都迷恋我。我们不一样，虽然会经历不同的事情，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。可是他的表演超棒的。好好的这份情，好好珍惜。我们不一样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。我们在这里，在这里等你。加油！这蛮有特色的，好不好？他把一些 break 都放在里面，这蛮特别的。你还有没有别的这种方式可以表演的？我今天有带舞裙。哦，你有带舞裙是不是？你也有准备别的吗？我在中间有加一段自己的饶舌的创作。你说刚刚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但还有更多。还有更多是不是？更酷的，我有更多。我们排练了很久，我们几乎都是练到凌晨2、3点才回家。我很谢谢我的朋友们，谢谢你们来支持我。哇，他们都是在哪个餐厅工作的？我不知道。老师，雨婷婷是我的学姐，我们同一个公司。然后当初她找我们一起就是讨论这个 flow 的那个编排，然后一起练习，然后也找非常多人帮忙。我觉得雨婷下的努力非常非常多。哭了。来，掌声啊，加油！他平常都一直呛我，他都没有帮我说过话，我有很感动。这样的气氛我也不知道说什么好，我只能说我们也很感动，我们很感动耶。那麦克风要给谁？这很重要。我们不一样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。我们在这里，哦，在这里等你。谢谢老师。这次没有表演到，我觉得真的是节目的损失，真的是节目的损失。这么多年的兄弟，有谁比我更了解你？太多不容易，磨平了岁月和脾气。时间转眼就过去，只剩后不散的演戏。只因为我们还在，心留在原地。张开手，需要多大的勇气？这片天，你我一起撑起，更努力，只为了我们想要的明天。好好的这份情，好好珍惜。我们不一样，每个人
全世界都迷恋我。让我一路走来，终于站上舞台，好自在，好愉快，摇摆。音乐把你收买，快乐对我崇拜，准备好你膝盖。我们不一样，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。我们在这里，不在这里等你。我们不一样，虽然会经历不同的事情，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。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。谢谢。很好，我很喜欢你这个诠释的版本。谢谢。我很喜欢你的嗓音，然后你的编排、你的设计，相当的好。谢谢老师下次如果有机会来的话，我会帮你多买几件布料。对，因为看应该蛮冷的哈。哎，蛮冷的。对，这是窗帘做的吗？啊，不是。开玩笑，这个设计上我想，因为我觉得这样的音乐可能要配很特别的服装或者服饰，我觉得会更。然后我如果可以的话，可能会帮你找一个老师，就是我觉得因为你的设计的一些动作、肢体有点重复，对，所以在不一样的段落，你可能要做不一样的设计。好，我个人觉得我没有挑错，我选择是对的，所以恭喜。